根据个案描述是说，医生其实在帮他当时的诊所墨西哥当地诊所医师帮他在诊治的时候，是有跟他讲说，评估他事实上是武汉肺炎，风险蛮高的啦，就是说有蛮高的风险可能是罹患武汉肺炎，但是没有办法帮他做采检，因为当地的这个采检的原则就是，因为检验量能有限，所以只提供给那个住院跟重症的病患来进行采检，所以轻症在当地基本上是很难能够做得到采检的。可以说这个个案呢，他现在目前已经是无症状，然后在医院隔离治疗中吗？对，他现在是无症状，但是就是说，因为他的 X 光显示还有这个一些肺炎的阴影那目前检测也都是阳性，所以我们住院是一方面是让他可以隔离到病毒阴性不具传染力为止，另外当然也是观察这个肺炎的这个变化是不是有可能再出现一些症状上的，不过他目前是没有任何症状。